因为你姐喜欢吃甜的吗？我不喜欢吃甜的。那我吃你吃半个。宝宝，我也叫宝宝。什么时候叫过你这么恶心的称呼啊？什么？才能让都忘记了吗，宝贝？宝贝，说你扎呢，你帮我扎，你扎，我给你扎吧。啊，辫子，行。让你慢慢靠近我，是我把握你心跳的节奏。